资讯全方位，泰国零距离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9月30日，星期五，欢迎您收看泰国头条新闻播报，我是钟木月。本节目由 B Fruits 泰国果干冠名播出。本期节目的主要内容有：受台风奥路影响，泰国多地暴雨强风已致1死2伤；泰国宪法法院裁决巴育总理8年任期案；在泰失联江苏女子被证实已身亡；泰国8月新增企业数超7000家。中国驻泰大使馆举行国庆招待会，泰国华人青年商会歌唱祖国庆国庆，泰国亚洲大众集团大众有限公司拜访泰国深圳总商会。好，下面请看具体内容。好，首先来带您关注推特热搜趋势。受台风奥路的影响，泰国多地出现强风暴雨天气，以致1死2伤。台风奥路于28日晚进入泰国，给泰国北部、东北部多地带来大到暴雨和强风，导致安纳乍伦府、四色菊府、益缩通府、乌汶府和黎义府均出现暴雨天气和洪水，给当地带来了很大的影响。乌汶府连续降雨超过30多个小时后，民众的生产生活受到很大破坏。乌汶府机场多趟航班被取消或无法降落，其中载有163名机组人员和乘客的狮航 SL628、629航班即将降落时，在空中盘旋了45分钟后才艰难着陆。此外，受暴雨影响，乌汶府多所学校宣布停课2日。29日，四色菊府受强风暴雨天气的影响，路边树木被刮倒，致过路皮卡车被砸中，造成1死2伤。此外，受台风奥路影响，30日，泰国北部、东北部及中部地区，包括曼谷在内，将出现大到暴雨和强风，其中曼谷及周边70%的地区将有暴雨天气。针对台风奥路的情况，泰国总理府发言人阿努查表示，目前各府已做好充分准备，随时做好转移受灾民众。同时，水利厅也准备了抽水机、排水设备和餐车等，以帮助减轻受灾民众的损失。此外，政府还下令有关部门积极调查民众受灾情况，对农田被淹区域以及周围的广大地区进行调查，并向各府政府部门报告灾后损失，以便请求支援。